影响别人啊，影响别人我从病因跟病机上来考虑了一下这个问题啊，当然这个病呢有体质问题啊，有的个体差异，有的问题，有的个别体。同样的因素不见得都得病啊，体质不一样，那么它就可能发生另外的变化。青霉素啊，过敏，死人也没少死，但是有的人没事，有的人就有事，有的人这前几年没事，这2年有事，年轻的时候没事，岁数大了也没事。所以这个过敏的问题啊，应当引起我们注意啊。这话多说一点。前2天咱们把这个鱼腥草注射液，药监局把它停了。停的原因呢，就发生了严重的不良反应，发生也有死亡的病例，但主要认为是过敏因素。这个问题已经2个多月了啊，2个多月了。前2天又开了一次会，这各省啊、各厂家找这事儿啊，还有的厂家上亿啊、几个亿的这个销售啊，影响它的各个方面啊。省里边也很急眼，所以药监局也没有拿出一个最后的结论。我都参加了5次讨论，这个因素呢，强调的过敏因素。当然有没有质量问题呢？对不对？品种的这个干品跟鲜品啊，有没有差异啊？工艺上有没有变化啊？药监局对这个问题细品教育，批件太多了，100多个厂家，将近200来个厂家，你怎么控制？这是质量问题吗？难道不是？说是中药经过敏的，昨天报告里有人也提到，中药这个成分不清楚。我参加这个不良反应讨论，经常有那搞西药的讲这个问题，说是这个中药这个成分不清楚，因为确实是一个药有好多种这个成分，一般它有50种成分，啊，一个百分贝几种成分，3、4种，3、40种，是有这个问题。那么这个问题弄清楚了没？没弄清楚。说是中药鱼腥草，每天啊，贵州啊，不知道你们这儿吃不吃？这贵州啊，这个四川的都吃，北京现在这2年也吃了，我们家的孩子也吃，我不太吃，但是他们也吃，也没有什么问题啊。我鱼腥草我天天用，没发现什么问题。可是它的注射液出问题了，光说鱼腥草这个草的问题吗？还有一个问题，他已经提取了叫新鱼腥草素钠，并且是合成，它也有问题啊，它在里头啊。这7个厂家7个品种有2个是这样，这品种，你光说我们中药就有不良反应，你提取了，你用成分了叫新鱼腥草素钠，昨天不讲了吗？啊。这个青蒿素它也不是一个东西，它也是属于这个组分。昨天讲那个这个白果叶这个问题，它也不是一个。这问题很复杂，不能说是都是中药的事儿，中药有问题，中药的发展不都是《神农本草》那365种药了。已经上万种了，也不都是那时候的认识的上中下3品了，也知道它的毒性了。大家都知道，不良反应这事我想再说一下，因为这与咱们有关。前2年
讲到这个关不通，就是说从哪儿发现的呢？其实这事儿啊，这个不良反应这个问题，并不是这2年前几年就发现了。这关不通不是我们原来本草里边常用的术，元代的龙胆泻肝丸不是关不通，关什么意思呢？关外的意思，就东北，那叫关外。就是说，它这个关不通进到中药里边来是近100年事儿，或者再推一点，他们当地也可能200年。这个龙胆泻肝丸，当时在这个主方的时候没有用关不通，我还写过这个关于给他们写过一小文章。那不是这关不通。在香港，我在香港这么大横字标题啊，横版标题，红蓝的，中药造成肾衰死亡，中药多了，上万种了，所以这个认识问题还是不一样。有的人我们认为啊，我个人认为是，这汤剂原汁原味儿啊，还是有意义的。我们在临床当中很少用空调药，病人是啊各种表现，有主症有间断，间断不一样的时候，我觉得这个中药这个辩证论治、辩证实施也好，根据从整体来考虑讲非常科学。但是人家有的人认为啊，你这个没标准啊，你谁吃饭有标准？谁每天都量了测了这个大米里边含什么成分了吗？哪天有报告啊？像日本那个花粉，从那鹿儿岛开始，走到哪儿花粉，他的报告每天，春天有吗？没有啊，不也是吗？那国家不需要监督的东西去监督，是国家监督，而不是我们个人的。当然。我们中药有这个关不通这问题，那就停了，不再使用关不通了，已经取消了下文了，那大家都知道什么？相关于关不通的马兜铃科的事儿，因为木桐里头有好多科，有白木有木桐科，有这个马兜铃科啊，好几个科室的，那么他不用马兜铃科的。发现问题解决问题可以吧？还没了解干嘛？当然啊，我是搞呼吸的，我参加过一个马兜铃科的马兜铃的一个肺经常用的药，大家注意啊，吃的时间过长了，出现问题了，那才找这账。你们说马兜铃科有问题，这马兜铃我吃长了，吃了1年多，上海报到地方法院。地方这个医疗事故鉴定都不行，到中央。我也参加中华医会有医疗事故鉴定这个专家嘛，我也去，那天叫我去参加，挺难办的，也是确实有问题啊。写那个鉴定意见就从1点到写到晚上8点，这写不好下来，是有这些问题。是吧？马兜铃科还有别的，细菌也马兜铃科的，那细菌的问题出的相对来讲就少一点。它控制时间，不控制剂量，我们北方是细菌不过期，或者南方不是怎么办？何况细菌它是用根儿，那不一样。所以这个问题啊，要具体情况具体分析。谁让你吃这个龙胆泻肝丸吃成1年半、2年的？龙胆泻肝丸是这个清肝火的，清这湿热的，应该是短期使用的。谁让你吃的？所以这问题很复杂，你不能一有事儿就传推给中医中药。现在至少我们是蛮应付，到处应付这事儿。
大夫说了，你说是怎么用的？是辩证治用的吗？没法说，它使用方法。他那个这个小柴胡汤啊，它做颗粒剂的，它常吃的肝炎、肺结核，它好几种病归这个医保内容。它是有它那个药是有号的，那个中药的9号药就是那个，我在这个也待过一段，待过1年。它这9号就是这个龙胆泻那个小柴胡汤，它没有发现。那但是这小柴胡汤它还没取消，最近这几年没取消。所以这个个体差异个体差异，药物的使用，这个疗程是需要注意的，但是呢，这个有的也很难估计。你说这个过敏的问题就不好估计了。青霉素死了多少人？做皮试的有死的，现在还有。当然，青霉素毒我们现在口服的是做过敏实验。现在，所以这个应当采取办法来对待这个问题。郁青草的问题，这下礼拜要调整咱的说明书，就要这个明确这东西，让他注意哪些问题，这是必要的。所以我觉得这个从我们分析这个来看，体质还是一个素体情况，还是一个内容的。有些病人继发感染，在病史上，这可以通过这个试诊了解情况，可以通过审因论治这个来确定这个方针。那么大体上外邪还是风邪还是燥邪比较多比较多用。从病机角度我认为从广泛来看，这风邪、风寒、风燥，这风邪不被人重视。我提这风邪，就根据他咳嗽的突发，晒清说变了，风者晒清说变了。他咳嗽的来气冲冲，突发突止，可以马上就咳嗽的很剧烈，脸都憋红，可以马上就停了。我也认为还是具有风的特点。瘙痒，好像这气到这儿，好像虫子爬着呢，别人说。那么一痒他就咳嗽，这痒的很难受。你没法抓，也没法去解决这事儿那么这个原因呢，我也从这个痒跟风的联系来认为是风邪特点。那过敏因素也是我们治疗过敏性疾病也是受风的比较多所以从它的特点来看还是还可以说明这个问题。当然，是不是所有都是这样不一定。那么有的感受寒邪了，他有这个病，那么他也可以表现一些风寒的一些表现。那有的呢，从风燥从燥邪这块这个治疗来看，我们收集资料看，燥邪考虑还是有一些人这么认识。那么这个认识呢，也就这个提示了用养阴镇肺的药来治疗，有这样。但是我觉得加上疏风以后那么它的治疗效果就会变好，就会提高，就会有改善。也就是说我认为是风邪犯肺湿宣降气道顽皮燥这个是讲的突出的我个人观点。因为这个病呢，它可能因为燥邪，可能寒热可能还有血瘀的，有各种情况的变化。燥邪的咳嗽自然也是伤寒也是干咳病。
那冷风刺激呢，自然是出现有痰的，这两个可以变化。不是说我讲这咳嗽变异性哮喘，或者我叫风咳就没有痰的时候，也有白痰，也有黄痰的痰啊。所以这个问题啊，要从主症的兼症来分析还是可以的。然后他就有这个患者，有的患者就伴有黄痰粘稠，不好出来，一热起来。有的病人呢，表现啊憋气气腻的感觉。有的时间长了呢，这个我们也考虑到这个血栓问题，憋得厉害也可以见到后分子斑。所以在临床当中呢，还是也有变化，因为看几个，看多了就可以看。那就我们怎么办呢？就要抓主症还辨兼症，这么一个思路。这主症当然以咳嗽为主了，为中心了，为主要辨的目的了。那么他这个病呢，他这咳嗽，干咳、强咳、震咳啊，刺激性、原体性咳嗽，这个特点应该是突出。那要是在咳嗽角度来讲中医开可能要考虑的更多。我们在71年我是71年以后开始搞这呼吸呼吸治疗开始。那时候就有一个东北的有一个部队的医院，一个教授，岁数比较大。那时候70几年，我还是年轻的。那个他就能描述说自个儿的咳嗽，因为搞气管炎嘛，这咳嗽的不同表现。还有的咳嗽的时候表现是痰的那种痰的表现，有的是干咳，有的是低声咳，肺结核的咳嗽是低声咳。慢性支气管炎的老年性的肺气肿这样病人，他呼噜。元朝的时候，金元四大家朱丹溪才提出这个哮喘这个名了，并且他也强调了以痰为中心。虽然以痰为中心呢，但是还有提出来跟这个其他的科的区别。他认为哮喘是一个病，一个独立病。可是我们教科书这多年没有离开哮喘没有离开这个痰为中心这个概念，仍然是以痰为中心宿根就是素痰，就是肺。那么治疗它叫这个从这个分症来讲，叫有寒喘或者叫寒痰喘，或者寒哮，或者热痰哮，或者热哮，或者痰哮还有，它是从痰为中心这个情况。但是从那个突发来看，从风邪为患来看，从它的发病的哮喘同样是导致晚上的变化突然间不喘了，它可以自己哮喘、支管哮喘西医的支气管哮喘，它也这么描述的。它可以经过治疗或者自行缓解，还能缓解，不治还好。那这个认识呢，这个主症跟兼症，它不跟我们一样。我认为这个兼症也是必要的，因为我刚才说的这个兼症里边，头一个有痰热症，有痰一个是黄痰，或者黄白相间的，这我们的病人里有这样类型的有的感冒以后风热感冒也得有风寒感冒的，这两个治疗是不一样的，一个疏风，一个上寒，一个这个清洁这个解表，疏风解有这个寒热要不一样，因为这会儿不一样，所以就治疗也不一样。
舌边尖也可以见到，也不是说这咳嗽哮喘全是造口啊，全是像原来说的造口，不是，也不是说我说的全是风啊，但是有这方面内容啊。第二个就是见血瘀的问题啊，血瘀这事儿啊，日久了咳嗽，还有咳嗽的凶手啊，他有时候可能啊，由于这个咳嗽的时间长了，甚至可能发暗，脉里可能全系的脉为主，所以在临床当中，非医兼证还是必要的啊，还是必要的。因为中医辨证啊，它不就是一个问题，不管是，当然主症有没有寒热有，比如说痰症，它就有寒热痰。湿痰，它还是有区别的，但是大部分的兼证呢，也参与这个辨证内容啊，参加辨证，因为人是一个整体啊。我们去促进会，至于到西医院去会诊的时候，也强调这个问题。你们看的是啊，针对这个病毒的。肿瘤本身的、血糖的、血压的，是吧？他血压高，他就降压，不管什么药，他得降，把血压得降。血糖高，他降糖药，胰岛素也好，其他的这个降糖药也好。肿瘤的话，不是切下来就，不是做手术切掉，就是这化疗把它烧掉，或者是用那个放射治疗，它这个很直接，它不管你这个，我那会儿到我也气够呛的，我去这个龙湖医院我去会诊这个，一般也就没有。化疗已经20天了，白细胞都1000了，他还给个化疗，而且不管这整体关键的这整体这情况，所以在临床当中啊，这个。中医的整体观念啊，因人而异，辨证施治，我认为就可以。有人认为你没标准，怎么没标准呢？8纲就是标准，寒热虚实啊，不是标准吗？也是标准。但是我们他们需要我们把这样，清清楚楚，像 CT 那样。像核磁呢，我们这还做不到，那做不到不能不要了。那昨天讲的说是这个原汁原味的传统的坚持下去就是臭，那么臭的话，那就不要了，你就等着我们的研究吧，把那个成分都搞清楚，搞出成分清楚了，就能临床上有效吗？我看不见得，成分清楚的中草药在美国几千种都搞出来了，临床上能用吗？拿来就用吗？我这几千年是在人上用的，你那在小白鼠身上用的，你这化学成分提取，你还没有经过临床。所以我觉得应当发展中医药，应当。这个从另一个角度也提高中医药，这我不反对。青蒿素我还经常举例子。那么青蒿素并不是现代化的产物，前多少年以前呢，李国桥在广东省这个粤语啊，也就人家20多年以前东西。不是提倡这个现代化的出来的，麻黄素也不是现代化出来的，所以我觉得这个要客观的，要了解中医的发展趋势、发展方向，它的来龙去脉。如果说都是错误的，我们这课就没法讲，怎么讲？等着吧，别看病，能行吗？人民的需要
历史所产生的这种文化，是在中国大地出现的。我昨天给他们举例子，说中医那个疗效，人家不信呐、人家85年药政法出台以后，20年了，搞了有1000-2000种西药，都是按现代要求做的这个药材、工艺、质量控制、药学、基督慢毒，都是这么做的。有几个20年了，有几个到美国去了，打到美国去了？有一个吗？一个也没有。我看了这10年，看了有多少？踢球也不少了。所以在这个临床当中，这个宝贵的这个实验，在外国也是承认的。FDA 美国的 FDA 的药，也是要经过1期临床的，也是要经过2期临床、3期临床，还有4期临床，上市以后的临床观察。只不过是我们在这方面还缺欠。我不反对走这条路，我也是药厂委员，10几年参加这个新药审批，那我清楚这个。但是我也听说呀，英国伦敦多大的城市，有上千家的中医诊所，我不知道他们的诊所有没有生意，他们能不能生活？我想应当他们能吃饭，并且现在还有人去的吗？还有人去的。东直门医院在菲律宾，在德国，已经10几年了，10好几年了，在那诊所越发展越兴旺。我们医院还有2个在这个瑞士诊所也都挺兴旺。为什么咱们也没给人讲？我这是科学的。我这是经过试验的，我这兔子、耗子认可的了，没讲过这事儿，就是中药，就是临床，这也行啊。所以我觉得也多方面的，不能够老大夫讲的话，不能够说是这都是错的，强调继承就是错的，不错。中医是强调过去。对，这是事实。后国金是有这个问题，这个问题就是说，他指的问题就是我们现在对中医的研究不够深入，过于肤浅。我们这个也接触大学的这个实习的学生，我们刚来的学生，我们也看现在他学的是什么？你们。我看这年资都比较高，你们那新来的那个毕业的学生都干什么？你们考虑。是我毕业那时候，我1962年毕业的，五六级的。我当时毕业以后，我开不出发了，我得想办法，我得开发，我得看中医的汤成歌、药性、判断。现在是不是？大学里有个学生，在我们科实习的时候，毕业实习，我说你知道是临床是什么？说不上来。我说的可是个语，但是有。所以我觉得老先生说的就是我们还要把这个确实经过几千年历史考验的好的东西要继承下来。你们看扁食集第一期，扁食集第1期，咱们这个要编的是扁食集第10期吧？莫主任，是第10期。那个序就是邓铁条先生可以看。所以我觉得这个我说到这儿，我要讲点别的，这个跟大家可以以后待会儿咱们提问。第3个就是监证，我觉得这个病有的很长时间不好，有那个
一年四季老犯，就觉得这样岁数大了不成了老慢支了吗？他就有点担心呢，这个将来挺苦恼。后来治疗以后，去年这大概吃了三种，今年呢，他说我得早点吃，如果吃的话，我怕再犯怎么办？那他又来吃了2种，那现在还没犯呢。所以我觉得这个他这个病人呢，岁数比较大，啊，这个他这个家里的那个益气调补肺肾，也就是说啊，时间比较久的病人，他见到肺肾气虚的症状的时候，他气短，有时候啊，这个喘气的时候不够用，好像气接不上来。有的时候咳嗽的时候比较重的时候，一定要这样呢也有。还有就是表现气急的、气闭的，咳嗽比较连续的，那这一类也有。那在临床当中还有其他的见证，当然我总结这东西是不是规律，你们可以思考，你们可以验证。就是我刚才说这个病机病因病机它的一些表现。那么中医相关疾病，我也简单的再提一下。中医的感冒，大家常见的，现在这治感冒，一上来就是看咳嗽，输液好几天，病人挺不满意，花钱多不说，时间打不起，就是他在躺那儿输液啊，躺在那儿等着液体一点点滴进去。不说他对不对，按说这个感冒是病毒引起的，道理上来讲，因为抗病毒的，现在抗病毒的药呢，不良反应又重，也没有几个有效的，需要。就吃中药挺好的嘛，非得要是输的液呢。咱有一个领导，那个司机，他就跟我看完病以后，他送我，他说我昨天吃的，在车上去看病去了，北京医院，开了300多块钱药，我怎么开那么多？抗生素，对呀，进去了。他跟我开了点，人家给我开的差点，花了100，我就给开了4、5块钱的3副药，或者1副，发烧也不烧的，也都3副药吃。所以还是要提倡这个问题，中药治感冒是有优势的江博士在这儿，他这几年搞这个感冒记了不少资料。所以这个要选在基层好多医院好多这个卫生院没有中医了，我不知道你们这儿怎么样，我知道你们这儿有田大夫，他是挺重视，挺不错的一态度。去年我们来这儿，我没来，我们内科学会这个孙司长、方远元院士、强博士，还有周教授，来过10来个人，还有过来是高营也来，太阳去。这个基层我们是走过的，药走得通了，针灸也绣了，都没有。这回可来机会了啊！这回中医要发展按咱们的要求，中医城市原来是农村包围城市，现在是城市返回到农村了啊！我不知道你们这儿这个基层农村怎么样？那么这回从体制上来讲，要倾斜于这个基层，并且呢要推动这个中医药，
今年可是对中医药的“15规划”提的是很突出的，要加强中医院的，要加强基层的，要加强社区建设。社区建设方案已经出来了，我看人家这个有些地方就强调中医药的作用。以后我看应该明确提出来，感冒先用中药，完了再用西医，都可以推荐。所以我觉得这个现在这个机遇，不光我们希望发展推动中药，管中医界，而且国家也需要咱们了。现在需要咱们在农村降低成本，它的药是直接弄了，不是经过什么这个厂家这个公司啊，什么销售公司啊，什么推广公司啊，就是不经过那中间手续了，那肯定会降下价的。用中医药也可以降下价的。像我这是咳嗽的小款，一盒药也就六七块钱，他那舒立莲一盒就是300多块钱。所以在这个临床当中，这个我觉得这个中医药的作用还是应当在基层更应当发展。比如说感冒这事儿，它不治还可以4、5天能好了，非得要输液干嘛？有点不同意。那么这个要鉴别，因为他也有咳嗽这个，但是他这咳嗽跟他以后的咳嗽，就是得了这感冒以后，还有感冒后的咳嗽，跟那个叫咳嗽变应效果的咳嗽是不一样的，表现形式是不一样的所以是可以鉴别的，但是需要鉴别。第二个咽炎，我刚才说了，一开头就讲，咽炎必定有咽部的症状，慢性的充血，慢性咽炎它也有充血这个发暗、发红、疼痛那么甚至它有红肿，这是可以鉴别的。而最后说你不是咽炎，经常有人家去过这个病呢，他诊断是咽炎，完了去看，这个病是有这样情况的。那咳嗽哮喘它没有咽痛它不痛，它有，但是它有什么呢？它有这个痒、瘙痒咽喉不适，那它有这个。所以我觉得在这个疼痛的鉴别、肿胀的鉴别可以区别这两个。那当然呢，可以做个气道敏感实验、气道激发实验。那么做了这以后就更清楚气道反应性了解。第三个就是咳嗽，这咳嗽呢，我觉得在那个90几年编那个白本那个中医诊断标准，中医疾病诊断病症诊断，白皮的中医局发的大白本，那个材料里别了，也弄了好2、3年才出来。因为中医这个病名的诊断问题确实也存在很多的这个不同的意见。但是那个咳嗽呢，我们就跟气管给对了。所以这个问题现在看起来是不确切。那么这回我们组织编的这个国家局组织编的这个中医这个病症诊疗指南现在正在编呢，呼吸那部分是也是我们这部分。那么我们也把这些病也编进去这回还不一定，这回我们选择一部分，不是全部的，但是要这个陆续的要进到方案。所以在临床当中，这个咳嗽呢，这个跟慢性支气管炎的咳嗽，跟这刚才说这个支气管这个扩张这种咳嗽还是能够鉴别，还是不一样因为它这两个病它都有寒的问题。
伴随着其他症状，都可以通过影像的这个病症来区别开，所以在临床当中去鉴别还是需要的，不是说是具有了现代设备就不用人了。你看中医这人这看病还是包含着中国文化的内容的还是要很好的发扬的。现在人家都说哪有一个张孝谦的嘛？张孝谦是这个我们上大学的时候，他是协和的老教授，学中医，他是能够不用那时候设备没那么多，就一个听诊器望出客厅，一些简单的，实际上也就是生化哪有那么多呀？现在简单项目，那时候这血常规、3大常规、X 光片子，那个 CT 也没有，他就能诊断的很好。现在哪有那样的那么全面的，在内科上各科的不同，基本上是没有，西医没有，中医也没有。老大夫老强调我们中医内科大方脉，分那么细干嘛？我们医院的内科就分好几个科，内科的中医的所以这个差异不一样。中医这个内容这个是丰富的，这个内涵很有内容的内涵，所以咱们还是应当把它做一个是一个雕琢的一个对待病来讲，对待治病来讲，应当做的公益那么来对待，细致的、很认真的1比1一个药一个方要很细致来对待，一个症状要分析，认真的来分析来对待。我反对一看病看一下午看50个病人，我们这个